这块石头有些奇特，表面竟然散布着大小不一的神秘孔洞，就连巨石的上方都有一块菱形的空洞，这似乎是某种暗号。看来已经有同行来过这里。圆脸哥有些懊恼地想着，也许这里已经被洗劫一空也说不定呢。四周这阴森森的环境，圆脸哥是一点也不怕突然有个东西冒出来啊！毕竟和穷比起来，鬼还有什么可怕的？你看看咱们牛马打工人，怨念重的鬼看见了都得绕道走。来到树林里，圆脸哥先是驻足在入口处四下探查了一番，他像是下定了某种决心，可算是有所行动了。一个小土洞吸引了圆脸哥的注意力，洞口太小，里面肯定没有什么东西，说不定是什么动物的栖息地呢。前面的一堆石头拦住了圆脸哥的步伐，他指点江山的动作，仿佛这块地方已经被他据为己有了。费了9牛2虎之力，好不容易爬上来了。圆脸哥耐心地观察每一块石头上的痕迹，连石头下的一只蚂蚁，圆脸哥都看得一清二楚。毫无收获后，又回到了原点的那块石头处，又再仔细观察了后，直接告诉他这地方藏着宝物。圆脸哥二话不说，撬棍已经按耐不住那庞大的身躯了。圆脸哥将全身的重量都灌注于撬棍之上，那模样好似是要通过这根撬棍宣泄出来心中的郁闷，与眼前阻止他挖宝的障碍一决高下。大量的泥土被挖掘出来，这小宝物还没一点动静，圆脸哥都快要把这缓坡挖平整了。才出来个不值钱的东西，果断换上更凶猛的工具，解撬挖出了更多泥土。奈何这挖宝行动还毫无进展，工具换了又换，可算是有点苗头了。金灿灿的光芒逐渐增加，这不来就不来，一来还来了个大底啊！小棍开始清理覆盖着宝物上的泥土，这泥土就像不值钱的一样被毫不留情的铲除。终于对这大宝贝上手了，圆脸哥已经饥渴难耐了。撬棍逐渐深入宝物的底部土层洞，大宝贝可算是松动了。圆脸哥施展在撬棍上的动作更加卖力了，试探性的挖掘了几下，没有任何进展。圆脸哥又把注意力转到周围的多余土壤上，转换角度后，这金灿灿的宝物已经摇摇欲坠了。果然是兄弟齐心，其利断金啊！俩人默契的不停行动，金灿灿的石块被一举拿下。荡到空旷的地方后，简单的清理掉表面的污垢后，圆脸哥翻来覆去的查看石块，这东西真的值钱吗？丢在大马路上恐怕也没几个人捡吧。圆脸哥这边还看宝物呢，那边的同伴就已经开始下一轮的挖宝。这样有眼色的伙伴给我来几个行不行？只见这挖掘动作的力度只增不减啊，可能是见不得小伙伴的独自行动。圆脸哥良心发现，终于来帮忙了。撬棍配合铁锹的动作，一个挖掘一个铲土，两人两种工具配合默契。不知这三角形状的石头有什么稀奇的？圆脸哥连这也要展示一下，已经被凿出了个大洞的形状，费这老大力气也没收获到什么东西，真的不考虑换个地方吗？上方的石块阻止了圆脸哥的行动，毫不犹豫地扔掉这些障碍物。这巨大的石块还在执迷不悟，只见一撬棍教他什么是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大块的石头不停地掉落下，有一块方形的物体露出了表面。圆脸哥还捡到了块有宝石的石头，不过他现在的注意力全都在这个方形物体上。撬棍对着周围的泥土开始清理，圆脸哥用手擦拭掉那物体上的泥土，开始与这物体进行心灵上的沟通。撬棍缓慢移动掉这块方形物体后，里面藏着的宝物也随之浮出了水面。这盒子里大部分都是泥土，圆脸哥抓掉了大把后，金灿灿的光芒差点要闪瞎了他的双眼。排列整齐的金块就藏在盒子里，这半天的功夫可算是没有白费啊！发财的机会也是轮到了圆脸哥了。